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在这个视频中呢，我将为你演示这个软件，以及如何在 Instagram 上匹配直接消息 DM。好的，这个软件可以帮助你管理无限数量的 Instagram 账户。如果你想发送消息，就去消息管理，选择发送消息的功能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只需要输入你想发送消息的用户名。我已经有几个用户名了。下一步，你要选择你想发送直接消息的文章。你保存内容，选择一些配置加在所有账户。最后一步就是点击开始，所以这个程序会为你自动运行。你现在可以看到，这里每个小窗口都是一个不同的 Instagram 账户。它将开始自动发送消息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者想安装这个软件，请在 Telegram 或 WhatsApp 上给我发消息，我会知道你如何使用这个软件。谢谢你，我们下次再见。